国内新冠肺炎疫情升温，新北市率先推动居家照护计划，并且配送关怀箱来因应健康以及生活所需。三重区宗教文化发展协会特别号召区内29家宗教团体合捐了2000份的关怀箱。三重区宗教文化发展协会发挥取之于社会、用之于社会的精神，号召区内29家宗教团体合捐了2000份，市价大约200万的关怀箱，希望能为防疫尽一份力。我们宗教界是取之于社会、用之于社会，最重要是净化人心，让社会能够安定下来。所以感谢大家哈，短短几天，虽然这个数目不是很多，200万不是很大，那大概三重啊，如果说2000箱，我想一下就用完了。但我们希望能够发挥抛砖引玉的这样的一个效果。三重各公庙长期致力于社会公益关怀弱势，这次全新北市到27号为止，各区宗教团体响应了10000多份的关怀箱，三重区就占了2000份。我们这礼拜，这礼拜跟公庙的捐了1100万，这礼拜哈，啊，咱三重埔人口新北市的10%，咱捐5%，所以表示咱的脚步比人较紧一丝啊哈。所以非常谢谢齐正跟我们几位啊宗教界的领袖，特别谢谢我们这个老市长啊，三重埔的老市长啊，所以一起来感恩扣起来，这礼拜咱就冲1100万，这个1100万。所以加多些。近期疫情升温，新北市居家照护到27号累计有近10000人，居家隔离列管更是超过了4000人。市府感谢宗教团体发挥正向的力量，捐赠实用的关怀箱。记者沈仲林警于三重采访报道。